行政院提出了严重特殊传染病肺炎防治还有纾困振兴特别条例草案，将函请立法院来审议。由于花莲市观光大县，以鲤鱼潭游艇业者感受防疫期间游客量锐减造成的经济损失，纵管处长表示说，在交通部实施细则规范出来之前，会对相关业者再进行说明，并且办理活动刺激当地的观光消费人潮。行政院为防堵武汉肺炎疫情蔓延，持续提升各项防疫作为，充实所需设备与物资，并且受影响而发生营运困难的产业提供相关纾困以及振兴措施，以降低其损失，协助产业复苏。但是对于中小型的个体观光业者是否能够获得相关的补助或办法，是目前观光业者所关心。这次的疫情就非常严重，那确实对我们一些旅游业者相关旅游业者都影响还蛮大的。那行政院已经公布了纾困振兴的条例，那有些已经有规定，已经订定了纾困方案。那对于像我们这个游湖业者的部分，可能会在后面以通案的方式，看在后面振兴消费券的部分有没有相关的配套。那我们等这个振兴消费券确定之后，我们会来协助看怎么样来促销或引客来到我们鲤鱼潭，让业者能够的这些营业活动能够持续。该特别条例是由各机关在检视现行法规或相关机制后，针对确实具有必要性、迫切性以及补充性的项目予以提出。但是就目前的景气影响层面甚广，对于个体户或者小型企业在观光产业中，也是希望能够在这一波纾困条例中能够获得些许的协助。因为我们现在我们防疫措施非常的做得很好，所以在国内旅游的部分，只要大家遵守中央防疫的这个规定，大家在国内旅游应该都是算安全的。所以我们也希望说，现在国人都有需要到户外国外从事旅游的需求，所以我们希望加强这些防疫措施，那配合我们花莲这些好山好水的景色，来吸引游客来我们这边参访。花东纵谷管理处表示，希望相关的从业人员能够落实防疫的相关措施。记者林杰受风采访报道。